Hello，一年级的小朋友，大家早上好，我是卷老早，师。九安老师早安，早九位同学安，早安，九安老师早安，早安，老师早安。早，请大家准备好你们的数学练习书，然后翻开这一面。我们还是在单元五时间与时刻，但是我们的时间也差不多要完了哦。老师，嗯？我的学校老师还刚刚教了时间与时刻罢了。是啊。准备好你们单元五时间与时刻的这一本练习书，然后翻开这一面，我们已经是来到最后了，剩下最后两面而已。两面呢？OK，那么大家准备好了，我们一起来看这个练习式。关于我们的钟面，在钟面呢，在一个时钟的钟面呢，除了有出现那一个12，OK，1 到12的数字，我们还会看到有两支针，分别就是有时针和分针。所以第一题，你注意看这支针呢，它是粗粗短短走慢慢的，它是属于时针还是分针呢？时针，对了，时是针，时针。来，大家一起填写下去。第一题是时针，反过来，粗粗长啊，这个细细长长的，走非常快的，这个我们称它为分针。分针。对了，分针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下面的时刻，我们要找出1刻半以及3刻，所以我们就要看着我们的分针。第一题，你注意看，第一题，我的分针指着九，所以你要想象你的这个钟面它是4块蛋糕。从十二开始，这边它拿从十二到三，它拿一块；从三到六，它拿第二块；从六到九，它指着的九，它拿了多少块？3块蛋糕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在这边3块蛋糕就是我们所说的3克。来，大家一起划线，连续3克。老师，我全部做好了。嗯，做好了就来一起听，来检查看你的答案。第二题呢，同样的，我们先把这个钟面分成4块蛋糕，注意它指着的是六，所以从十二到三，这样子是一块哟，从三到六，所以总共它拿多少块？2块，对不对？2块就是指一半，整个时钟的一半，所以这个我们称为半。至于你看下面的。OK，第三题呢，我们来看，同样的，我们把这个时钟切分为
四个部分，注意看它的分针指着这三，从12到3，3就是它指着的这样子。我们总共拿了多少块？一块而已，对不对？所以一块就是我们所说的一克。那么接下来看旁边的第二题，来注意看你的分针指着什么呢？指着六，有没有看到？分针指着六。所以当我们把这个蛋糕切成一半的时候，注意哦，分针指着六哦。所以你看，从12到3，它拿一块，再从3到6，它拿第二块。所以这个我们称为什么呢？半。对了，是半。来，大家连去半。半。接下来它的下面一题，注意圈起来，它的分针指着三。然后这时候呢，来，我们来画看，把时钟分成四块，从12到3。这样子，它拿几块？一块而已，对不对？所以一块就是等于一克还是三克？一克。对了，就是一克。是的，是一克。最后一题，我们来看，注意你的分针指着九，圈起来九。然后呢，你要把它想象成这个时钟，我们这样子切分成四块，从12开始，12到3一块，3到6第二块，6到9这边几块？三块。所以三块蛋糕就是我们所说的三克。对了，就是三克。三克。所以分针指着九就是等于三克的意思。OK。那么好了之后呢，来，我们来看一看旁边的，写出钟面显示的时刻，有六题，现在老师给你们五分钟的时间，自己尝试着完成这六题。五分钟的时间自己完成这六题哦，快快的。佳辉，快点写，你要先看你的时针，几时几刻。要注意的是你的时针以及分针也要特别注意。分针就是我们所说的一刻半或者是三刻，刚刚我们才做到而已。五分钟的时间呢，自己完成。老师，只是如果是长分针指着十二，分针如果准准指着十二，就是他拿整个蛋糕，整个蛋糕他拿去了，整个钟面都是属于他的。要讲解。所以我们就是说几时而已，就没有一刻，没有半，没有三刻。就看着它的时针，如果它时针指着六，就是六时；
如果它时针指着三，就是三十。做完了。嗯，做完了，稍微等一等其他小朋友哦。好了。嗯。老师可以先做下面的吗？嗯，下面的等等，下面的老师要教你们怎么画。所以你先等等啊，下面的还不要做先。好，来我们来看第一题。首先呢，第一题来黑莉，你的答案是什么呢？几时几刻？四时三刻。四时三刻，我们来看。首先我们的时针，大家注意看时针，短短的，我放大给你们看。黑莉注意看，其实它并没有碰到四。黑莉你注意看，它很靠近四而已。它动到四了吗？还没有，它并没有动到四，所以它依然是属于三十。那么分针指着九，就是我们把这一个蛋糕切成四个部分，一、二、三。对了，他拿三块就是代表三克。正确的答案呢是三十三克。黑莉，改一改你的答案哦。改了。嗯。第二题，博宇。几时几刻呢？嗯，十时半。十时半，我们来看。首先，先看这个短的先。短的，它是在十和十一的之间，就是说它过了十，还没有到十一。对了，它是属于十时。然后我们再来看我们的分针，把它切成四个部分，它指着六，从十二开始，十二到三，一块蛋糕，三到六，第二块蛋糕，所以它拿两块，就是代表它拿一半的意思。对了，十十半。来检查你们的答案，有错误的要改正。我的答案是十十半。嗯，那就好。我的答案也是十十半。嗯，接下来博森第三题，注意看你的时针。嗯，六十。我们来看是不是六十呢？时针准准指着六，它是属于六十。那么至于它有没有一克半或者是三克呢？我们来看啊，这时候它的分针指着十二，所以它是从十二开始走去三，三走去六，六走去九，再从九回去十二，
所以整个蛋糕整个钟面都是属于他的，他拿到完，所以拿到完的我们后面就没有一克半三克，直接放六十就可以了。伟涵，第四题呢，注意看你的时针，几时几刻？伟涵，嗯，几时几刻呢？我不知道。没有不知道的，看着你的钟面，响了之后回答老师。看你的时针指向多少？十二。时针。时针指着。指着一。啊，时针指着一。还没有到二。就是一时啊，对不对？一时了之后，你注意看你的分针指着多少？十二。分针十二，就像刚刚老师才说的，把蛋糕切成四个部分，从十二到三一块，三到六第二块，六到九第三块，九回去十二第四块。整块蛋糕他拿到完，所以没有一克，没有半，没有三克，就是称为一时而已。所以伟涵老师不要听到不知道这个词的，听见了没有呢？我教了那么多，你肯定是会的。要注意你的时针和分针。接下来用钢第五题，注意看你的时针，短短的，先看短的才看长的，所以你短的吧，然后对八十，所以指这三是代表多少呢？刚刚我们才说的指这三八十一克。对了，我们把这个钟面分成四个部分，从十二到三只拿一块蛋糕而已，对不对？一块就是代表一克，八十一克，正确。接下来嘉辉，第六题，注意看你的时针，我们排队从矮到高，我们看我们的这个分针时针呢，也是从短的看到长的，所以嘉辉，你的短的那个时针指着多少呢？十二跟一的中间。所以它并没有碰到一，对不对？它就是过了十二，我们称为十二时。然后再来看你长长的指着六，六是代表多少呢？半。对了。所以是十，正确，十二时半。检查你们这六题的答案，有任何的错误，快点改正哦。那么如果没有问题了，来，我们来看一看下面的。下面的你们需要准备一把尺哦，我们要画出时针和分针。请大家准备一把尺。OK， 我们来看第一题，它原本给我们的这个钟面呢是四时，就是我们说的四点。现在它说分针，就是长长的针，走了四分之三圈，圈起来
之三，他走三，四分之三就是指他吃了三块蛋糕。所以呢，首先我们在这一个左边的这个模拟中，我们先这样子分出来，从十二开始，OK， 到三就是一块蛋糕，对不对？现在他要几块？他要的是有这三块蛋糕，所以现在目前十二到三是一块而已，不够，我们再加多一块给他，就是由三到六第二块，够吗？不够，他很喜欢吃蛋糕，他还要再吃多一块蛋糕，所以从六到九再加多一块，吃完第三块饱了，肚子已经很饱了，所以这时候他的分针就会指着九，分针就会指着九，所以大家拿出你们的尺，在第二个时钟这边有没有注意看到画出来分针，长长的这支针指着九，这样子。那么我们的时针还没有到五，它依然是四，但是它已经很接近五了，所以你在画的时候你注意看四和五的之间是不是有短短的这样子，一二三四，有四条线。老师我去上学校课了。 OK， 好，那么你们在画的时候你们差不多要对准第四条线，还不可以碰到五哦，它是很靠近五，或者是第三条线也可以，这样子画下来，但是记得这个是时针短的，不可以碰到那个四和五，这样子画出来。这个、就是、老师我没有动到五。嗯，很好，不要动到五，因为我们还是属于四十，如果你碰到五就是五十三克，哇，这个就吃很多块蛋糕了。我没有动到五。嗯，我也没有动到五。那么你们在画的时候尽量不要画有尖头哦，不要画有尖头，因为如果我们的尖头画歪歪的话就可能会看错。OK， 画好了，现在我们来看第二题。分针走了半圈，圈起来这个半圈，半圈在上面写二，就是指他拿两块。所以我们先看左边的这个时钟，一开始它给我们的时间呢是八时半，你注意看时针是八和九的之间，没有碰到九，是属于八时。一开始它的分针就指着六，六就是半，八时半。 OK， 所以现在我们来看，从六这边呢，我们切成四块蛋糕，所以一开始从十二到三，这一个他已经吃进肚子了，还是吃不饱哦，他又再从三吃到六，他就觉得好像有一点饱了，我就暂时休息一下，等下再吃。休息了可能过不久，他又开始肚子饿了，他又去找蛋糕吃，所以这时候他吃半圈
就是指他要多吃两块，所以他从六开始这边，他又开始吃一块，吃到九，吃下去，就好像没有很饱哦，所以他又再去买多一块蛋糕吃，再从九吃吃吃吃吃吃到十二，所以你看这边，现在呢，当我踩到十二的时候呢，整块蛋糕是不是已经被他吃完了？所以也就是说，我的分针呢，我的分针本来走这六的吗？他吃多另外一半，他就会走回来十二，他就会走回来十二。所以这时候先画出我们的分针，分针直直的，准准指这十二。这个是长的，准准指这十二。所以原本是八十半，当它来到十二的时候，我的八它就会变成九十了，它就会变成九十了。所以这时候我的时针这个呢，因为是准准对吗？整块蛋糕被它吃到完，所以这个时针可以准准对着九，但是也是不可以碰到它。这是短的，这样子，准准的九十。OK， 那么画好了，我们现在来看第三题。分针走了四分之一圈，圈起来这个一，就是指他吃几块蛋糕？一圈，一个，一块。对了，这个一是指他吃一块蛋糕。所以现在我们来看，一开始它的时针是一和二的中间，有没有看到？所以它没有碰到二，它过了一，就是代表一时。它的分针指这三，就是一刻，一时一刻。所以现在我们把它切分为四个部分。所以一开始的这一个三呢，一开始的这个三呢，就是他从十二，他切了这四块蛋糕的时候呢，他先吃一块蛋糕，吃下去，他觉得好像不够饱诶，好像很好吃呢，这个蛋糕，他还要再吃多一块，所以你看他这边就写他走了四分之一，他还要吃多一块 ，OK， 所以这时候他就走回去那个蛋糕那边，拿起第二块蛋糕吃进去肚子。所以吃了第二块蛋糕之后，他觉得饱了，是时候要停了。所以当他吃完这个第二块蛋糕的时候呢，他的分针从三就会跑去多少呢？吃完第二块蛋糕的话，他的分针就会从三跑去六，他就会走去六。所以这时候呢，来拿尺，在第二个时钟准准的找六出来，画出我们的分针，分针可以碰到六。可是我们的时针呢依然是一时，只不过你注意看，是在一和二的之间，大家注意看，是一和二的之间。
同样有四条小小条的线，我们画在差不多第二条的线这样子。记得这个是时针，短的，不可以碰到的。大家跟着老师一起画出来哦。记得不可以碰到二哦，你的时针是接近二或者是一和二的中间。老师是一点半呢？一时半，不是一点半。OK， 大家都画好了吗？画好了。还有谁还没有画好的呢？还有谁还没有画好的呢？ Juvius， 你画好了吗？嗯。Mabel 好了吗？OK， 那么好了呢，来，现在呢，老师让你们翻开最后一面了，时钟的最后一面。是不是来到我们这一本书本的最后一面了？来，我们一起来看。对，最后一面了。嗯，我们一起来看练习六，解决问题。第一题，国宝在下午睡午觉，圈起来这个时段，他在下午读书回来了之后呢，他有一点点累，所以他在下午的时段，他就去睡午觉。那么睡醒了之后呢，他在接下来的时段练习那个书法，所以请问他在什么时段练习书法呢？还记得我们的时段吗？我们有清晨、上午、中午、下午。下午了之后就是到他练书法的那个时间了，所以下午之后的那个时段我们称为什么呢？太阳开始下山的时候那个时段，傍晚。傍晚，对了，傍晚，午夜。嗯，不是晚上，不是午夜，傍晚。下午之后的那个时段，下午接下来的时段，过了下午就是到傍晚，所以它会是在傍晚练习书法。所以答这边呢，直接写傍晚。
贝里，第一题的答案写了吗？嗯，我写了。OK。老师，我也写了。好。我也写了。OK。我也写了。好。那么我们来看第二题，黑莉专心上课，不要玩你的 hamster 方回。再玩那只 hamster 就会变成我的了。它掉出来了。你关那个盖起来，就不会掉出来了。把盖子关紧，对。嗯。好，专心上课先，等下放学才和你的宠物玩。现在我们来看第二题。今天是星期五，凯欣呢在后天要参加填色比赛。圈起来，他已经告诉你了，今天是星期五。圈起来这一个字，今天是星期五。但是他不是今天去比赛哦，他要的是在后天，圈起来后天。他要在后天参加填色比赛。所以这时候我们来想一想，今天是星期五哦， OK， 刚刚好今天也是星期五，对不对？明天呢，明天会是星期几？明天星期六。星期六。后天星期几？星期日。对了，后天星期日，星期日就是 Sunday， 所以他讲他后天要参加填色比赛，所以后天就是属于星期日，所以写出来，答这边直接写星期日，所以填色比赛的日期的时间是在星期日。就是我们所说的 Sunday。 我写好了。好。我也写好了。好。我也写好了。OK。那么现在我们来看第三题。宝强在2:30开始整理房间，就是我们所说的2:30。圈起来2:30。在下午2:30整理房间。他就开始整理呀，整理 ，OK， 扫地、抹地，整理他的书橱、床，总共用了多久呢？分针走了1/4圈后，圈起来，1/4圈。走了四分之三圈之后呢，他才结束整理他的房间 ，OK， 终于大扫除完毕了。所以他问你，他结束的那个时间是几时几刻呢？来，大家注意看荧幕。这时候呢，老师画出一个模拟钟，来，大家注意看，你们不需要画，你们专心的看荧幕。黑莉，专心的看荧幕。这个是一个模拟钟。一开始他说他是在几点整理房间呢？几时几刻呢？2:30，对不对？它是在2:30。所以现在呢，老师大约画出来2:30这样子，它是在2:30整理它的房间。那么它整理用了多久呢？用了1/4圈。有没有注意看到这个三？就是指要吃3块蛋糕，对不对？才有那个 energy。所以现在我们把这个时钟这样子分成4块，从这个6开始，这边
我要吃三块蛋糕。从六到九，这个边是第一块，这个时钟不需要画，你们专心的看。从六到九，这边是一块蛋糕，不够饱，我还要再吃多一块。再从九这边到十二，这边是第二块，有一点点饱而已，还不够，我还要再吃多一块，第三块蛋糕。注意看第三块蛋糕，再从十二这边吃到三，吃了三块之后，老师，我不会画一个蛇哥。我说了这个不用画，你听就好。所以吃到第三块蛋糕之后，终于我饱了，也就是说这个就是宝强完成他整理房间的时间。所以 在这边你注意看，当他吃完第三块蛋糕的时候，他的这个分针六，本来分针是六的，走去九，走到十二，再走去三，分针就会指着三，对不对？分针指着三，就是代表一刻。那么原本的时针是二的，它现在过了十二，过了十二，分针只要过了十二，我们的二十就会往下面一个数目跳。二十了之后就是到几十，二了之后就是到几十，三十。所以他会是在三十一刻整理完他的房间，所以正确的答案是三十一刻。老师，我好了，我去采药一下。好。老师，我好了。OK。那么我们来看第四题，嘉威在上个月庆祝了国庆日。注意看，他讲的是上个月庆祝国庆日，所以请问国庆日就是我们的 Merdeka， Merdeka， 我们的国庆日是在几月呢？国庆日是在几月？八月。对了，八月三十一日。对了，大家注意看。上个月的时候就是八月，他庆祝国庆日，对不对？ OK， 我们先大家这样子看，他庆祝国庆日，那么他将在这个月，圈起来这个月，所以你要想看八月了之后就是到这个月了，所以这个月是几月？八月了之后会是到几月？会是到九月哦，这个月就是九月，他所说的这个月就是九月。所以想一想，九月我们可以庆祝什么节日？这个节日呢也是马来西亚日。对了，马来西亚日。对了，就是我们的 Malaysia Day。 来，大家一起写下去，在九月呢我们就会庆祝马来西亚日，就是我们所说的 Malaysia Day， 是在九月十六号。
括弧在后面写出来，它是在九月十六日。庆祝完我们的国庆日了之后呢，在九月我们就会庆祝我们的马来西亚日。马来西亚日是在几月几号呢？就是九月十六日。马来西亚日好了。嗯，好了。好。老师，我已经写完了。OK。相信大家都写完了，是不是？还有谁还没有写完呢？那么好了，我们来看旁边的。哦，根据时刻画出时针和分针。来，邀请大家准备一把尺了，准备你们的尺以及比较尖的铅笔。黑莉，你在玩你的 hamster， 那只 hamster 就是会变成我的咯。还要吃种子，它就是多。你放着它会自己吃的，你上课的时候你就应该要专心。 OK， 我们来看第一题，它要我们画的是70瓣，所以这个瓣我们先画出我们的分针。瓣就是指着多少，我们拿了整个钟面的一半，对不对？所以也就是说，这个半画出来是要指这六，长长的指这六。快点，大家拿出你们的铅笔开始画了。分针指这六，大家专心上课，不要 type message。分针指这六。那么这时候才看我们的时针，是七十，所以七十我们的分针已经一半了，所以我的这个时针呢不可以准准指着七，必须在七和八的中间，差不多这个第三条线，注意看七和八的之间里面有四条小小条的线，第三条的线。那么要记得这个是时针，这个是时针，短的，短短的，这样子画出来。我写好了。老师好呢。 OK， 子瑜，你有没有在画呢？老师改到你的书本很多，你是没有在写的哦。如果你没有画的话，到时老师就会请你去炒粿条哦。拿出你的铅笔，看着老师的荧幕，跟着老师画出来，七十瓣应该怎么画？
二题，二十，大家注意看，第二题完了，第二题，第二题是二十，没有班，没有一课，没有三课，所以也就是说，这个的十，这个的分针，它就是准准指着多少？准准指着十二。十二。对了，它是准准指着十二的。然后它的时针准准指着十二的，你的时针就可以准准指着二。准准指着二，对。可是呢，一样，记得是短的，短的。OK。我的时针是短的。嗯，短的，不可以是长的。时针也是短的。嗯，时针肯定是短的，不可以是长的。嘉璇老师说了，不要看 message， 你会听吗？第二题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来看第三题。九十一克，先画出来这个一克，一克就是指他吃一块蛋糕，所以一块蛋糕就是从十二跳到多少？从十二跳到三，所以这个先画出来，这个是我们的分针。分针指这三，时针九十，九十。但是由于我们的分针已经是指这三了，所以我们的这个时针呢，九十，九和十。你注意看，它有四条小小条的线，差不多在第一条而已。因为它只是走到一点点而已，记得是短的。九十一克是这样子画的。上面的三题大家都画好了吗？画好了，画好了。还有谁还没有好呢？OK， 那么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来看第四题。第四题它要的是十二十三克，还记得三克是指着多少呢？我们的数字是指着九。对了，它拿三块蛋糕，九。所以现在我们先画出来我们的分针，长长的指着九，时针十二十。但是由于你的分针来到九了，所以你的十二呢就会很靠近一，所以我们差不多，你看十二和一之间同样有四条小小条的线，对不对？差不多在这个第四条线这边，它是很靠近一，但是当你画上去的时候呢，其实它是还没有碰到一的。这样子
很接近而已，但是还没有碰到一。这个就是十二时三刻。第四题，四十一克，一克是指着多少呢？一克，一克就是指它拿一块蛋糕，也就是说，从十二到多少？到三，一克指着数字三。所以来，先将这个分针画出来，指着数字三。再来我们的时针呢，因为它是四十一克，才走到一点点而已，所以我们的时针在四和五的中间，但是它只是走一点点而已，所以你看四和五的中间有四条小小条的线，对不对？我们画这第一条的线，对准这个第一条的线，画出来短的时针。这个就是四十一克，大家画好了吗？黑梨画好了吗？我画了。OK， 那么我们来看最后一题，十一时，没有一克，没有半，没有三克的，准准，也就是说这个的时针，这个的分针是准准。十二。对了，准准指着十二。那么时针就是准准指着十一，时针就会准准指着十一，这样子。检查你们这六题的答案哦。老师，我对答完。我对答完。嗯。我也对答完。也对答完。还有谁还没有画好呢？老师，我好了。OK， 那么好了，我们来看最后的解答以下应用题，来看。
前天是星期日，注意这个句子，前天是星期日。伟奥将在明天学游泳，所以伟奥呢在星期几学游泳呢？ OK， 来大家注意看，前天我们有的是前天，前天是星期日哦，对不对？前天的之后到什么天？前天的之后我们就会到昨天，所以昨天会是星期几？星期日的之后就是到星期几？小朋友，星期日的之后就是到星期一，昨天的之后就会到今天。今天是星期几呢？你就要想星期一的之后，星期二。嗯，那么今天的之后就会到明天，有没有注意看到？来到我们要找的这个明天了，来到我们要找的，所以星期二了之后就会到星期几？星期三。对了，星期三。所以他说他将会在明天学游泳，所以明天是星期几？就是星期三。来写下去，星期三。明天将会是星期三。老师，我写好了。老师，我也写好老师，我写好了。 OK， 那么好了，我们来看第二题。淑芳在51课开始烘烤饼干，并在53课完成，所以从他开始到结束烘烤饼干分针走了多少圈呢？ OK， 来大家注意看，全部看荧幕，这时候我就会画出一个模拟钟，这个你们不用画，你们看就好。12 1 2 3 4 5 6 7 8 9 10 11 到12，注意看它在几时开始烘烤饼干呢？看一看你们的题目，它是在51课开始，51课开始，所以我先画出它开始的时间。一课就是指这三，51课，那么它就开始烘哦，它就开始准备材料做这个饼干烘，到几时完成呢？它是在什么时候完成呢？冰在，有没有注意看到53课完成，所以当他讲到三课的时候，我的分针从三就会走去多少呢？三课会指着多少？指着数目几？小朋友，三课。对了，数目九，从三到九。OK， 所以这时候来看。所以我们同样的，我们把我们的这一个时钟分成
四块。所以现在呢，他从三这边开始，从三他要走到九吗？所以从三到六这边就有一块蛋糕，对不对？三到六有一块蛋糕，还没有完哦。当他走到六的时候，哎，饼干还没有好，还需要再等，等等等，等到九的时候才好。所以他再从六走到九，这样子就好了。所以你们看荧幕，你们看这时候老师采的这个蛋糕总共有几块，他要拿多少块的蛋糕才能走到从三到九呢？两块。两块，对不对？所以两块也就是说他是走了半圈，他需要走半圈他才能烘好它的蛋糕。我们可以说是半圈，我们也可以说是二分之一圈。两块，这个就是从开始到结束呢，它的时针走了半圈，或者是我们称为二分之一圈，也是可以。写出其中一个答案就可以了。老师，我喜欢你。是写半圈，然后各旁边一颗星星。不用写，选其中一个，你写半圈或者二分之一圈，写其中一个就好。其中一个半圈。嗯，对，写半圈或者是二分之一圈。老师，我写完了。OK， 那么写完了，我们就已经完成我们单元五时间与时刻的这一本练习了。所以将这本练习放在旁边，然后这时候呢，老师需要你们去准备你们的新书，请去拿你们新的一本。是白色的。对，它的书皮是白色的，你们找出来。有数学的，嗯，完成这个时间与时刻单元五的最后一面了之后呢，对了，找出你们的新的一本练习书。这个吗？对，对，你们翻开看第一面，第一面就是需要复习回我们的钱币，钱币。是的，还没有正式进入单元六之前呢，我们会先复习钱币，因为钱币这一课会比较难，我们需要多复习。所以准备你们的新书，翻开第一面，有着的是钱币。
大家准备好了吗？你们的新书准备了。还有谁还没有拿到你们的新书的，快点去拿哦。分了第一名。好，准备好了之后呢，来，我们来看我们新书的第一面钱币。 OK， 我们要复习回单元四的钱币，大家注意看。 A， 认识钱币，连一连它们的正面和背面。 OK， 这个我们就是称为我们的纸币，一张一张的，有着的是五令吉、一令吉和十令吉。所以你们还记得五令吉是什么颜色的吗？金色。金色。金色，对了，来，老师收给你们看。稍微等等哦。我们来看五令吉。这个就是五令吉，看到吗？五令吉。五令吉就是青色的，有没有注意看到五令吉是青色的？然后呢，五令吉的背面有着的是什么动物呢？这个是我们的特别，马来西亚的特别的，这个是什么动物？犀鸟。犀鸟。巨嘴犀鸟。对了，巨嘴犀鸟。爱金币的绝种鸟。我们称为巨嘴犀鸟。它快要绝种鸟，它有绝种功。它是濒临绝种，这个我们称为濒临绝种。那么除了五令吉，来，我们还有。濒临绝种是什么意思啊？濒临绝种就是它接近绝种，可是还没有绝种。稍微等等啊，除了五令吉，我们还有的就是一令吉。注意看，一令吉，绿色，蓝色的。一令吉就是蓝色的，蓝色的。有勾勾色的一令吉，不是勾勾色啦，哪里有勾勾色？上面的那个。那个只是旧的，不是，那个是旧款，那个、是旧的旧款的一零几，它也是蓝色，只是它拍起来好像 chocolate 色，它不是 chocolate 色，它也是蓝色啊。左边这个是旧款，右边呢、啊，老师放给你们看的。老师，这样你说我们十零几，你可以加多一个零，然后就到了。啊，对。那这个就是一令吉，注意看，一令吉是蓝色的，它的背面呢有，这就是我们马来西亚的特征，就是这个大个的这一个什么来，这个我们称为什么？国花？不是不是，它的图片是什么？风筝。对了，但是这一个呢，我们不是我们 normal 玩的那个风筝，这一个是比较重的，这个我们称为 wow， 你们有没有看过呢？这个 wow 是长怎样的？ wow， 我没有看过。这个是 wow 风筝，等等，老师说你们看，它就是这样子的，长这样的。这个是我们 Malaysia 的巨代表的风筝，它是很大个的哦。它是很大根，不是？很大很重的这一个。你看它很大很重的。你要放这个风筝呢，他们一定要学的，因为不是每一个人都能，就是会放这个风筝。
这个是我们马来人传统的风筝，这个就是 wow， 这个就是出现在一令吉背面的。那么除了一令吉很美哈，它有很多 color 的，但是只可惜我们 不会玩。除了一令吉，我们还有的就是十令吉，我们来看红色的。嗯，十令吉就是红色的，你注意看这一张，这个就是现在的十令吉哟。它的背面呢，有着的就是我们的这一个代表性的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来佛寺花，对不对？最大的花，对对，全世界最大的花，这个是现在的十令吉。它就会发出那个臭味，引那些昆虫哦，就是以捕食那些昆虫。OK， 接下来你看，你看接下来这个，这个就是旧的十令吉，旧款的十令吉。你看，以前它的背面有着不同的交通工具。这个就是以前的十令吉，有那个火车，对，飞机，还有船。但是现在的十令吉呢，就是只有来佛寺花，我们所说的大黄花。OK， 所以现在看回去我们的练习，五令吉，它的背面有着的是什么呢？有色的就是巨嘴犀鸟，来，大家一起连下去。我们第一题要连去犀的巨嘴犀鸟。第二题，一令吉就是有着马来传统的风筝，我们称为 wow， 所以我们的第二题要连去 A 的。第三题要连去 B。第三题十令吉就是有着最出名的，全世界最大一朵花，就是来佛寺花，连去 B 的。老师，我们的国花嘞是大红花。对，国花是大红花。老师，为什么国花不是来佛寺花呢？不是，我这个国花就是一开始他们定下来的，就是大红花。为什么要定下来的？因为每个国家都会有自己的一个象征。象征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代表，就是看到国花，看到这个大红花，就会想到哦，是 Malaysia， 这个就是代表。OK， 接下来我们来看 B 的，哪一个是我国的硬币呢？硬币我们就是圈，我们就是说 shilling， 所以我们。我国吗？是我们 Malaysia 的，对不对？我们的纸币有大红花，我们的硬币也是会有大红花的。有着的就是圈起来 A 这个十 cent， 有没有注意看到十 cent 的旁边的这一朵花就是大红花了？除了 A， 还有另外一枚就是。D 对了，二十 cent， 你注意看，在二十 cent 这一个数字的旁边，也是有着大红花。好，现在呢，需要你们拿出 color pencil， 拿出蓝色、青色以及 orange 色。所以现在呢 ，C 的他问你，这些纸币是什么颜色呢？
在这个空格涂上正确的颜色。第一题，一零级是什么颜色？一零级是蓝色，所以拿出蓝色，再这样子踩出来，踩出蓝色。五零级是什么颜色？五零级青色，对了，是青色。十零级红色，它比较偏向于 orange 色，你们拿 orange 会比较好，它是 orange 红，它不是完全的红，它是 orange 红这样子，它偏向于 orange 色。如果红色就是这样的哦，有这样红吗？没有，刚才我们看的时候，它的样子很像 orange color 那样的。对，所以我们可以用 orange color。老师，你讲什么？什么东西呢？用钢？你讲什么？我是说那个时令级，它是偏向于 orange 色，它不是完全的红色。老师，我踩好了，但是我不小心踩到全部红色哦。你踩到红色啊？那么你在它的旁边空位这样子，你踩它的格子是红色吗？你拿红色 color pencil 这样子打叉。在旁边拿 orange color 自己跨弧，拿 orange 这样子踩 orange。 老师可以微笑的 color 这样子拿 orange 踩 orange 在旁边。可是我 orange 加红色，orange 色，我在加红色，加一点点就好，我加一点点不了。好，完成这一边三个部分了之后呢，剩下的练习我们就下个星期才接下去了。今天我们的课堂就到此为止哦，我们下堂课再见，拜拜。